欣欣向荣的产业。以股票术语来讲哦，这个算是增长3倍。这个哦，我为什么去加入病房当专攻重症医学呢？其实哦，因为我没有什么 idea。我跟你讲哦，人家都说什么当医生什么，反正我跟你讲，你知道我为什么会当医生吗？因为我爸爸叫我当的。因为大专联考那个志愿卡是他填的，我什么都不知道，我只负责考试而已。所以我绝对不是那个什么从小就抱着什么济世救人，那都是屁话，我不是那样。大专联考志愿卡是我爸爸填的，我通通不晓得，我只负责去考上这样而已。所以哦，我对当医生本来就没有什么 idea， 随便的，现在嘴都没在。这个在嘛，我因为我是成绩很好嘛，为了不让爸爸失望啊，这个很多故事的，这个实在是，这个因为228的时候，我祖父被抓去嘛，我国父那时候就考到台大医学系，我爸爸没办法，因为哥哥已经刚刚考上，不能叫退学了，对吧？下面还有一大堆弟妹要养，我们上一代有9个嘛，所以我爸爸就变成不能再升学，要去念那个师范，然后要出来赚钱，要养哥哥，要养弟弟。其实我讲个太上讲。其实我当医生只是为了不让我爸爸失望，我相信我想要做医生，对不对？所以当医生是我爸爸决定的但我妈妈一直跟我说我妈妈说当医生可以救人又可以赚钱。结果我人是救很多，钱一直没有赚到。然后结婚说我妈妈去相亲，我妈妈说那个娶那个很好。我妈妈我想说我妈妈也不会害我，好了，随便。然后要生几个小孩子，我太太决定。那为什么一加入病房呢？因为本来就不想当医生就进来都可以。后来有一天那个出去说你去外科加入病房，所以就去了。所以我一辈子，我一辈子都在当救援投手。我跟你讲，有一天如果去选台北市，也是当救援投手。开玩笑的话，没有，我本来就是救援投手，我一世人都没有想说我要干什么，都是我爸爸叫我当医生，我妈妈叫我结婚。这个超级救援投手，对不对？其实到现在为止没有一个职务是自己是争起来的，对不对？我在台大有很多职务就是比赛这个这样人生之路，你知道自闭完整。这故事是这样，我是1986年台大医学系毕业，然后去当2年兵，军中自闭完整。我参加过2次师对抗，还拿过陆军奖状。这很多故事就算。然后退伍的时候要选科，你知道？他说我还没选什么科，我那时候怎么办呢？把不要的科划掉。我说内科讲太多，做太少，划掉。小儿科太吵，划掉；复健科太慢，划掉；皮肤科太浅了，太轻松，划掉；耳鼻喉科人生在5个洞转来转去，很无聊，划掉；眼科只剩下2个洞，划掉；产科只剩下1个洞，划掉。而且还在女人大腿当中讨生不要，一直画到最后剩下外科，我说不然去外科好了，只剩下外科。我跟你讲，民国74年台大医学系毕业的台大外科当住院士只有2个，4大皆空，不是今天才4大皆空，20几年前就4大皆空。我是不要去的划掉，一直画到最后剩下外科，所以就去了。所以4大皆空由来已久。所以人生是什么？你知道追求这个问题的答案就是这个问题的答案。这一句很深奥的，人生没有目的，因为人最后会死掉，对吧？所以人生的结局只有2种，一个有插管，一个没有插管。有插管的又分为2种，一个会喘的，一个不会喘的。人生只是一个过程，没有目的，因为最后都会死掉。没有人把死掉当作目的，对不对？所以不管你就是欧贝尔采选的，我的经验最好拿3种颜色。这个缺氧死的看起来就黑黑的，黄疸死的就看起来黄黄，这里老的死的白白。不管以前是欧贝尔采选，我伫加入病房看，最好存3种血。我的意思是说人生了不起就是死掉而已嘛，所以你紧张什么？人生只是个过程，没有目的，因为最后都会死掉的，所以不要想太多。所以人生只是个过程嘛，因为没有目的嘛
那因为只是个过程哦，跟这来那个旅行一样哦，行李不要带太多，名利都是行李的。既达彼岸，舍舟登陆，这股有深意里面。有一次弟子问释迦牟尼：世尊，你教我们各种修行办法，可是到了成佛的境界都没有这些东西。释迦牟尼用这句话回答他：既达彼岸，舍舟登陆。他说：“他过那条河要划船，划到对岸，你是把那个船换在岸边上岸走的呢，还是把那个船背在背上走？这什么意思？你知道？不断的超越。你当念小学的时候，如果没有增强斗胜之心成绩不会好啊。那跟同学拼成绩对不对？有一天念到博士班还在跟同学拼那个考试成绩多一分少一分，这也是怪怪的，所以其实人生就是不断的超越，不断的放下，对不对？”所以手中的铜板，你知道？手中的铜板如果这样你手开合都不是问题如果这样呢，就掉到地上。这个现在人生自然就好了。这个外人生哲学，对吧？其实人生没有目的的，最容易跳皮的，对不对？所以它只是个过程，你知道行李不必带太多。这个是不断的放下就好了。所以有一次黄雄问我说，你到底最先最要度救给我谁的？我说我怎么会记得呢？我救后面一个都把它忘掉了。救医生当救人就是救人，不要唧唧歪歪的。我救一个人你要欠我的人钱我要积阴德，不用。医生救人就是救人，就把它忘掉。所以我都不会去跟人家讨论的那些被我救过的，我马上给人家拖零钱，按自然救。这个邵小莲事件千年王子事件小薇，这16天没有心脏。其实我做过很多事情，你知道吗？这个黑龙我用117天这个就算。不过这样的在一堆其实这样医学还是有很成功的不过，在一堆机器之后，你看到的是，大家看过这个这个我40几岁的时候有写过一篇文章叫《回家的路太远》。听说在华人社会那篇文章流传很广，颓废派做文章的代表。不过那50几岁的时候写了一篇文章叫《生死之间》就是这样的我写了一篇文章，我念这一段给你听。这么多年过去了治疗过程的欣喜挫折都忘记了，唯一还有记忆的却是两人午夜聊天甚至两人的相对无言。最后这一段日子因两人的互信互恋，我们做到了生死两相安，再无遗憾。他走得很平静从此我知道医生在诊断、开刀、药物治疗以外，还有一些可做的事，甚至什么事都没有做的相对无言之中，也有意识的价值在其中。这故事这样，有一个大老板，有一天就反正干化反正用叶克膜最后救回来，他也很高兴的这样，变好朋友。他1年半以后，他得到淋巴癌，一起种几年人大企业，讲淋巴癌，我说柯医师。钱不是问题你给他切上好医生用上好药当然是帮他找中医生来看。淋巴癌化疗都是这样，第一次一定很有效，就打下来就消了，然后又互挖再打，后来就越打越没效，因为抗药性。后来那肿瘤就越来越大，越来越大。然后那个病人每次都问我说：“柯医生，钱不要紧，你尽量给他拼来。”哇，我实在是压力很大。有一天那个病人突然跟我讲说：“柯医师。”我知道你已经很尽力了，我这一关死定了，你不要再有压力了。难道我看他看我2个都没有讲话？我一直很难跟你们形容这是当医生的最高境界，两个互相对抗他知道我尽力了，而且我是没办法，因为医生是人不是神，没有办法每一个都救得回来。所以从此我知道医生在诊断、开刀、药物治疗时，还有一些可做的事甚至什么事都没有做的相对无言之中也有意识的价值在里面。后来我刚当医生的时候当然见山是山后来见山不是山，现在慢慢又是见山是山。这个情况我当医生从那个30年来的经验我30几岁的时候卓越西风凋碧树，独上高楼望尽天涯路。其实你们听我在讲话就知道，这个人是很聪明的人。我以前那个什么心脏移植30几岁的时候，心脏移植、肺脏移植、叶克膜一路做上去，那时候觉得自己非常厉害。到了40几岁的时候衣带渐宽终不了，会敲得人憔悴。我那装叶克膜就是有些就是救不回来，手脚裂掉。
那个家属一直在问我说，哎，以前他现在 OK， 我要是知道我就跟你讲了，就是不知道。应该讲以前那健保不付的药，我跟你讲，现在也没有说健保不付的药，都有付的。这个医生你诊疗，我也不会故意不救你啊，那就是没办法啊。但有一天我过50岁以后突然想通一个道理：众里寻他千百度蓦然回首，那人正在灯火阑珊处。医生是人，不是神，没有办法每个救得回来。所以医学永远有极限，你知道吗？园丁能不能改变春夏秋冬？没办法。园丁只是让花在春夏秋冬之间开好看一点。医生有没有办法改变生老病死？没办法。医生只是让人在生老病死之间活得好看一点，这样而已。所以最好还是从科学回归到人性。今天我去过黄花岗，你知道？这不是合成照片。我去黄花岗的时候，走下那个黄花岗我摸每一块碑石在想一个问题。100年前的3月29号，中国最顶尖的知识分子在那个晚上用什么样的信念出发？几百个人拿着短枪进攻两广总督，清军有12万，那神经病在想，这怎么打得赢？这个是人因有梦想而伟大。最最近去新加坡，你知道我徛在那个新加坡那个金沙饭店看了好久，你知道？这个上面是海滩，你知道？这个一个晚上要1万2，我都住不起，只能进来看而已。其实我站在那里站了好久，你知道？很羡慕，你知道？这个是咱这个国力，你知道？国力的，这个我最近A 的 N 次方啦A 如果大于A 的 N 次方就是无限大，但如果 A 小于A 的 N 次方就小于1。拿它可以更好。但是需要大家共同努力。什么叫 A 的 N 次方？如果大家对这个社会付出多一点，它就越来越好。因为从社会夺取的比你付出的多，还是不会落差。我跟你讲台湾这个国家不太，国家之力量在国民全体的，不太可能也不要期望说一个政治人物出来，然后就可以从此台湾国泰民安，不太可能。这需要每一个人大家去努力。我站在那新加坡站在那里看。好羡慕你，这个人家国民所得是我们2倍，很多事情有钱都不是问题，这个国家无够咱办法度。所以但是怎么可以让台湾更好，就是要大家一起去努力的，每个人都努力的，国家就越来越好。大家拢特别抽买迄个，我国家就越来越差，所以多一份关心多一份付出，你知道台湾才会更好的。这个是不管人生哲学，尽力。做多少算多少，这是人家问我的题目。你讲你哪有都这样捏，可以撑这么久？我的态度是这样的，撑得下去就撑，撑不下去我没办法，对吗？如果说讲实话会被枪毙，那不讲实话那也没办法，对。可是没有那么严重，最多只是被检察官修理一下而已。没有啦，我跟你讲，现在是不会的，现在是不会哭的。